警察，警察，警察，报告公杀！警察，警察，那个骑机车的，骑机车的闹事，骑机車的鬧事，我要出來來講啥？好啦，你敢講兩句啊啦？我就來啊！你咧現在大細聲，還是上去唔對？還是先敢講兩句啊？無啦，我嘛都無想冤家。你今日才歡喜，快點出來迄種。伊是要出來吼，你愛講講啊，我處理得，我處理得啊，這個啊，我處理得啊，我處理得啊，你捋路，昨日19時許，本分局在中西區俊偉街執行廟會安全勤務同仁，發現民眾口角糾紛，遂立即上前往處理。經了解，劉姓男子騎乘機車運送飲料通過時，與圍觀民眾起口角。員警見狀，立即上前疏導，並針對劉姓騎士未戴安全帽違規部分，適當舉發。